据外媒报道，美国政府批准拨款8000万美元，用于向台湾提供军事援助。美方称这是外国军事融资计划的一部分。外媒还获得了一份与该项军援有关的信函，这封信函是美国政府写给国会的，通知国会相关委员会，美国国务院将从 FMF 中拨款给台湾，用于对台的军事支持。这个 FMF 计划其实就是美国国务院管理的最大军事账户，主要根据对外军售计划向其他国家和地区提供资金援助，用于购买美国的国防装备以及进行军事训练。该计划适配台湾的主要内容是通过协同联合防御能力以及增强海域意识和海上安全能力来加强台湾的自卫能力。除此之外，美方还要利用地区盟友的领土插手台湾问题，挑衅中国大陆。据悉，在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签署72周年之际，美国重申在面临新的持续性的挑战时，与菲律宾加强防务合作的钢铁般承诺。就在美方强调与菲律宾的防务承诺时，外媒援引非官员的话称，美国军方正在与菲方就在菲北部巴坦群岛建设民用港口进行谈判，目前的计划是在其中的巴斯科岛开发该港口。根据巴坦群岛省省长卡科的说法，他已向美方寻求获取资金，在所在地区建造一个替代港口，用于在受气候影响时帮助转运从马尼拉过来的货物。不过，非官员称，美军方最近访问了巴坦群岛，讨论了港口问题，同时非武装部队对雷达装置和提高该地区的监测能力很感兴趣。值得一提的是，巴坦群岛距离中国台湾不到200公里，其中的巴斯科岛距离中国台湾更是只有约140公里。而巴坦群岛所在的巴士海峡被认为是西太平洋和中国南海之间的关键航道，也是我军舰艇突破第一岛链走向太平洋的必经之地。按理来说，开放一个民用港口需要美国政府来谈，但美方却派军方人员与菲方讨论，而且非官员已经明确表示对在岛上安装雷达和加强监控能力感兴趣，这无疑正合美方的意。美方其实就是打着民用的旗号，准备在菲北部建立一个军事性质的港口，用来监视我军在该地区的动向。针对美方通过对台军援军售联合盟友频频对华发起军事挑衅的恶行，我国防部一一进行了回应。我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中方一贯坚决反对美方援台和售台武器，台湾的安全是靠一个中国原则下两岸同胞的共同努力，而不是依仗美国援台售台武器。美方的行为只是养肥了军工复合体，损害的却是台湾同胞的安全与福祉。解放军将一如既往采取一切必要措施予以坚决反制。至于美方对华发起军事挑衅，我国防部发言人罕见用极端局面一词向美方发出强烈警告的信号。中方正告美方，美军不能一边用行动制造危机，一边用语言管控危机，这是根本行不通的。同时敦促美方停止针对中国的军事挑衅行径，以免出现世人都不愿看到的极端局面。